新上线的智慧路边停车计费系统，把停车变简单。要停车前，可用手机 APP 查询路边的空余格位。车停好后，智慧停车计时器会自动辨识车牌号码，停放五分钟后就会开始计费。智慧停车格不开立纸本缴费单。缴费第一步，先在荧幕上确认车号、停放时间。第二步，按下结账钮。第三步，使用悠游卡或一卡通，在下方感应区缴费，五分钟内驶离就可以咯。如果没有悠游卡或一卡通，也可以使用停车大声公 APP， 并且完成设定车牌及信用卡付费，就会自动帮您扣缴。隔日起，也可以到四大超商列印单据缴费，或使用台南好停 APP 付款。如果您对于使用上有任何疑问，欢迎拨打服务专线06-288-0152，或向台南市停管处询问。智慧停车格，让您停车好便利，缴费超简单。